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格力产品推荐官燕博威。对现在的年轻人来说，有一个小巧精致的家，已经成为大多数年轻人的向往憧憬。今天也是给大家推荐一款身材小巧的家庭中央空调——格力 GMV 雅居。这款空调可以说是形如其名，常规的家庭中央空调的外机都是十分巨大。不少的朋友们表示，我想安装家庭中央空调，可是房屋设计上无法安装那么大的空调外机。而我们的格力 GMV 雅居有着十分小巧的单风机外机设计，高度较普通家庭中央空调直降39%，可以实现飘窗安装。它有着小巧玲珑之貌，却彰显磅礴大气之姿，有着强劲的制冷暖能力。不仅如此 ，GMV 雅居在节能方面也是十分强劲。该机组的 IPLV 值最高可达6.5，远超国家1级能效标准。强劲冷暖，天下纵横。它更有着专利降噪技术、舒适睡眠科技、静享舒适以及更优的静音体验。这款机组内机也是十分纤薄。我们说，自由的灵魂不应该被逼仄的空间所束缚。它的内机厚度仅为200毫米。深度仅为450毫米，所需吊顶空间小，普通层高房间也不会有压抑感。格力 GMV 雅居家庭中央空调，无论风吹雨打，静享自由潇洒，装修风格百搭，此谓宜居典雅。